你终于回来了，季云河。前辈，不过我并未濒死，怎么还能见到你？你已在生死之间走过一遭，是跨越界限的存在。原来如此，只是我没有想到你还和过去一样，对自己这么心狠。大概有些事情就是命中注定吧。无论我的记忆容貌经历如何改变，我终究是我，我和长逸之间。 云禾，你醒了，你感觉怎么样？我让空明过来给你把脉。长夜，这段时间苦了你了。没关系，你回来就好。大尾巴鱼，真是难为你了。 躺了这么久，骨头都松了，你带我出去转转吧。好啊，你想去哪儿？来这北原这么久，我还未曾看到过全貌，你带我去最高的地方，看一看这片土地。我带你去。 这地火没有把整个北渊给吞掉，反而让我想起一切，让我们重逢。你说仙师和顺德若是知道的话，会不会气死？你从来都不会让自己吃亏的。这北渊真美啊，怪不得那么多人都愿意把北渊当成自己的家。长夜，你说你远山之后的风景，会不会更美？你还是想离开吗？ 或许吧。好，等你痊愈了，四海八荒，你想去哪里就去哪里，我不惯着你了。那你呢？北渊已经是我的责任了，但你不必再背起这个枷锁。你要的自由，我已经给不了你了，所以你想去哪儿就去吧。洛洛可以陪着你。洛洛她已经有了牵绊。 而且他也不再是我的小仙师了，我也不再是以前那个只想要逃脱牢笼的纪云鹤。长夜，你变了，我也变了，我自幼就深陷牢笼，所以讨厌被束缚，一直伸手去钻那虚无缥缈的自由。可是生死走一遭，我才发现，浪迹天涯，想要快活其实并不是自由，可以随心选择，方为自由。 那你的心告诉了你什么？我的心告诉我，他想要被牵绊，无论走多远，都有一个可以随时回去的地方。话已至此，你还不明白？天大地大，我的归宿在你的身边。云禾。 这次你决定留下，我便不会让你反悔，知道吗？长夜，我还是欠你一声对不起。之前你一直问我那日在断崖发生了什么，其实，长夜，我从未背叛过你。我知道。 我都知道，没有背叛，没有抛弃，从始至终，你都是为了救我。是我自己跟自己赌气，才错过了我最后的时光。不是的，是我剥夺了你选择的权利。我自以为那是我的苦衷，自以为不解释就是在帮你，其实是我的自私懦弱和犹豫不决让你更加痛苦。
我现在才明白，如若当时我能够坦诚面对你的话，现在或许一切都会不一样。拨动时间的线条，余光里流露。现在你在北院在已经足够了，云禾，再给我一些时间，等这一切都结束了，我便不再是北院的尊主了，到时候我只是你一个人的大卫微雨，我会永远的陪着你去每一个我们想去的地方。既然你等了我那么久，这次就换我等你。相遇在光阴流上的戏外。这么说，朱颜的藏身之处就在仙师的指环之内。接下来你想怎么做？青姬前辈一命伤了朱颜，趁朱颜未恢复之际，我们必须尽快完成未尽之事。这一次我们一起了结这一切，只要有我在，就不会让你出任何的事情，无论对手是谁。可是我们也不能硬拼，对付仙师要智取，他的弱点并不在功法，而是其心。我想我已经找到对他御心的办法了。哎呀，行了，我也懒得跟你们这帮喽啰打架，我今日是来找仙师的，要么把他给我叫出来，要么我把你们打一顿再把他喊出来，你们自己选。纪云禾，你还没死，还是一如既往的让人出乎意料啊。仙师都没死，云禾哪敢死啊。你来也好，你可是鲛人心系之所在，你若出事他必大乱，届时北渊开战，天庭应对，大乱终起，不死不休。仙师想的倒是还挺美的，但我其实挺理解你的，痛失至亲，心如荒漠，四海八荒存之何用？只是如若宁西雨知道你这样，他会开心的。你从哪儿听到的这个名字？青姬告诉你的是吧？在梦里，宁西雨自己告诉我。纪云禾，你果然还活着，你们要对我师父做什么？鲛人，你先灭了帝武，又以阵法困住了师父，如今还有多少力量可以对抗得了我？今日你已是自身难保，你还护得住他吗？护得住。知道真相又如何？爱恨情仇本就是虚空，混沌无序才是一切的本源。既然所有人都不理解你，那就全部毁掉吧。对不起，我回不了头了。若我真的就此放弃，我这千年就是笑话一场，又有何意义？反正也没有任何人在乎我了，不是吗？你还不明白吗？我是想救世人，但我最想救的是你呀。我与这世间一样罪孽，你难道不恨我吗？世事无情，但众生无过，没有这世间的山川万物，就没有恨，亦不会有爱，不会有你我的离别，却也不会有最初的相遇。它的存在就是你我的意义，不是吗？小青，在你最痛苦的时候，师父没有陪在你身边，
让你一个人度过了这么漫长的岁月。师父明白你所求的，不过是当初那个家。师父带你回家，好不好？师父，你没事吧？没事，只是不知道前辈与仙师做了什么了结。师父，替我杀了他们。我知道你们为何而来，我把他交给你们。宁清，你竟然要撕毁契约，你想死吗？我已经错得太久了，总要付出代价。不，师父，你不许走，我不许你走。你想要的不是这张脸吗？你看，他快好了。师父，我可以当成什么都没有发生过，我想永远陪着你。求求你，不要走好不好？师父，抱歉。为什么？
多谢你们。我也是时候该走了。最后的力量被他吞噬了。今日你们谁都不许走，尤其是你。先生，长衣现在的身体状况到底如何？云禾，你放心，经历这么多大风大浪，无论什么结果我都受得住。我只想知道真相。他遭受朱燕的寒气尸体，全身骨血，将进入病房。会死。用风寒冰，才有生机。先生，可有什么办法可以救他？无论希望多渺茫，我都愿意尝试。云禾，但凡能想到的办法，先生都试过了。此事关乎北渊安危，长衣的病情暂且别让人知道。长衣，我们回去，我有话跟你说。先别跟来。他们怎么了？啊，你怎么了？云禾，长衣，你娶我吧。不行。你给了我鲛人印记，这在你们鲛族规矩中，你已经算是娶我了。你们鲛人一生一世一双人。难不成你要始乱终弃啊？我不能耽误你。你不觉得现在说这个太迟了吗？整个四海八荒都知道我是你的人，除了你，谁还敢要我？那也不可以。那好，那我就时时问，日日问，问到你答应为止。云禾，你就别胡闹了。我可以答应你任何事情，唯独这件事不可以。我没胡闹，如果是我到了生命的尽头，你会娶我吗？你还会觉得是在耽误我吗？你有一千个一万个理由可以拒绝，可是你能不能听听我的理由？我走到过生命的尽头，我知道最后那一刻我遗憾什么，后悔什么。我不想再继续蹉跎，我想要一个身份，一个你曾经存在过我生命里的痕迹。就算有一天你离开了，他也会告诉我，我们曾经相守。长夜，这不是耽误，是成全。
常彼此想起关于我大卫阿宇，你成全我吧。这里繁华又盛放，如你般明朗，转眼过几万个光年，是你成全了我。如今先师已死，天君又在无量山，顺德再无忌惮，很快便会打来北院，所以一定要防。传令下去，在边境铸造结界，防御顺德的进攻。是，少主请放心，我一定会协助于你。还有一事，我与长义三日后便会成亲。太好了，云和。哎，为什么这么仓促啊？啊，你不用解释，我懂了。你跟长义经过这么多的事情，早该有个仪式了，对不对？顺德他疯疯癫癫的，我们该防御要防御，但是也不能干等着他，反倒是耽误自己的正经事。可是尊主大婚，理应本院同庆，只有三日，是不是太仓促了？关于那些礼节场面，长义不在意，我也不讲究。我们就想请一些自己的亲朋好友，大家开开心心的喝上一顿就好。长义，你可有什么想准备的吗？北渊在，你们在，就足够了。不知道先生能否明白？你们俩大婚，他明白什么呀？看我的，就三日，三日后，我保证让我们云和嫁得风风光光的。本来想跟您一起商量款式的，但是后来才发现我会的只有最简单的那一种。不过这样也挺好的，省得跳来跳去还挺麻烦的。你为什么不用法术啊？凡人都羡慕我没有法术，凡事只要打一个响指便好了。但是呢，成亲是两个人的承诺，得诚心诚意，两情相悦才好。所以你我的喜袍我要亲手缝制。我来帮你吧。我女工虽然不好，但好歹也做过针线活。你在海里拿过针吗？我们海里成亲从来都不穿衣服，所以无论你绣成什么样子我都很喜欢。你们鲛人还真是不讲究。洛洛还说啊，要成亲的话呢必须得有首饰，可惜啊，之前的鲛人泪被地火给烧化了。若是你能再挤出两滴眼泪，给我做副耳坠也是极好的。这么好的一个聚宝盆，我可不能白白浪费了。好，都依你。还是算了，我舍不得让你再哭了。以前坐在一起都是在聊打仗的事情，现在可以坐下来聊一些琐碎小事，这样感觉真的好像在过日子。盯着我干嘛？我只是觉得你现在这样忽然让我明白我们终于有自己的家了。每双眼睛都是雨，眼前。
今夜这里真美，哪怕只有这一夜也值了。长夜，今晚什么都不要想，天大地大都没有我们开心重要，好不好？好，一生一次，一次一生，哪怕只有今夜无忧，对我来说足够了。天地间无再云开，与西行的尘埃，是谁在为我准备？时间星海，我为你孤身而来，一步一瞬存在，一呼一吸如血脉。爱收拾我自己，我想你落下，一字一句都你的明媚如花，流声过万丈，一跃而上冲翻了寒江。我想之涯，与你共沐一束皎洁的月光，沙土一粒，挽不住的自己，泪出一滴。今天是云禾和长夜大婚的日子，别哭丧着脸啊，等生日回去再说。这活我也没干过，也没什么经验。人间有三拜，这一拜天地，二拜高堂，三拜乃是夫妻对拜。还问二位新人是否都要做足啊？我与长夜已无父母，亦不愿对任何人弯腰，如何成亲由我们自己做主，好不好？好，这一路是我们一起走过来的，我们无需俗礼，也不必拜任何人。那好，今夜只以此酒告知皇天后土与所有在意之人，天地作证，挚友为媒，两人同心，永不离弃。最后，不醉不归。好，长夜，长夜，你这娇妻可真够洒脱的。那这礼拜之事，我就都依她了，都听夫人的。长夜尊主啊，这仪式还没结束呢。你就这么着急占我们家云禾的便宜啊？万花谷祭云禾今日在此敬告天地，愿与长夜结为夫妻，赤绳早系，结为良缘，苦难不弃，生死不离。东海骄族长夜今日在此敬告天地，愿与姬云禾结为夫妻，古则异世，四则同穴，不越白首，只争朝夕。Thank you.
长夜。北渊正在备战，大家应当紧张至极才是。为什么都在这儿放天灯呢？是祝福吧。你身为北渊的尊主，守护这片土地，生活在这里的仙友们希望你可以得到幸福。我原以为只有家人才会这样。你就是他们的家人。长夜，你至真至纯，却失足失甲，一直经历磨难，是老天对不住你。这些天灯也许是他对你些许的补偿吧。没有对不住我，你还有这夜空的天灯，就是这世界送给我的最好礼物。长夜，你太温柔了。此生所求皆如愿，所得皆所期，所行化坦途，所事皆无碍。洛洛那酒量居然还能醉成那样。他那是为你开心乐坏了。我去找孔明了。云禾，新婚之夜我只想跟自己的妻子在一起。黄花烛夜，自然是要你我二人在一起才是。长夜，婚服上面那条尾巴，是不是修得很粗鄙啊？我听闻新娘都是要自己修婚服的，只是我修得不太好。你修得很好看，和我的尾巴很像。这是我唯一遗憾的一件事。如果你没失去尾巴，会不会一切就不同了？我没有失去任何东西，遇到你，我这一生很完整，没有遗憾。快到午夜了，该睡了。
我还有很多事情要做。长夜，我现在还不困，你再陪我说说话吧，最后再一小会儿，好吗？ 你转过身去，闭上眼，我唱歌给你听。听完了歌，你就困了，好不好？好，那就唱《十方阵中》，你给我唱的那个。 顺德把我带上岸，我不后悔。他是个疯子，做了很多错事，但有一件事，他做的没错，就是把我带到万花谷，遇见了。 你也许久没有好好休息过了，趁此机会补补眠也挺好的。北渊还有好多事情要做，我去去就回。
等晚上回来，你再告诉我你做了哪些美梦可好？长夜，边界传来战报，顺德枪支，我该出发了。顺德，我们之间是不是应该做一个了断？纪云和，你故意引我过来，号称走一步算三步的纪云和，如今也有黔驴技穷的一日，看来终究要打一场了。既然你不愿意自己乖乖入阵，那我把你打进去也行。可笑，太可笑了！现在鲛人已经不在了，你孤身一人，竟还敢口出狂言！这场乱局皆因你我签订殉教之约开始，那就应该由你我二人结束，不是吗？你算什么东西，敢与我相提并论？纪云和，今日不只是你，整个北渊，本宫都不会留下一个活口。纪云和，本宫对你的期待远比现在要高许多，未成想你竟然如此不堪一击。求我呀，只要你肯屈服，本宫可以给你一个痛快，否则本宫就按当年之约将你一刀刀削为人质。顺德，你可真可怜。本宫如今什么都有了，何须你来可怜？如今该摇尾乞怜的人是你。你终于醒了，抱歉，我来迟了。我就知道你舍不得让我被欺负。怎么可能？或许是我命不该绝，若不是我晨起长眠，你怎么会放松警惕呢？这菩提果能救长夜？菩提树百年一果，可重塑经脉，亦可解开冰封。这颗菩提果是姐姐照顾我百年那日菩提树结的果子，我一直带在身边留作纪念，没想到竟是如此机缘。天君，顺德以为长夜已经冰封，不如先将此事当作秘密，让顺德他以为自己占尽了优势，等他最得意之时，长义便会成为他最不设防的刀。只不过本君也不知道长义尊主到底能否及时苏醒，万一你与姐姐对战遇险，而他却又来不及赶来，这般做是否太过冒险？长义他舍不得让我出事，我信他，他一定会来。现在我的力量都回来了，顺德，放弃吧。本宫岂是你们可以轻易杀死的？别忘了，本宫手里还有筹码。怎么回事？他动不了北渊。你没有如此之力。菩提果助我重塑经脉，断尾重续。现在我的力量都回来了，顺德，放弃吧。长夜，天君怕是有危险。去吧，这里有我。
方，小心！天君莫要分心，这里交给我。兄长在，以后你便唤我做浩清哥哥。为了守护所爱之人，你愿意付出多大代价？我会不惜一切。若他们因此觉得你背信弃义，恨之入骨。如果能换他周全，我心甘情愿。你叫阿纪，纪念的纪。师父。SHUT
竟然想杀了我，忘恩负义，不念亲情，你不配执掌这天地。好，你们想这样杀我，我偏不让你们得偿所愿。我功法仍在，我身亡而身不亡，我要化成风，杀遍每一个人，我要让这四海八荒与我同葬。变成蟹，玉石俱焚，生死何惧？你要干什么？对不起，程毅，我必须这么做。心灯之光引动天地之火，可灭尽世间诸魔，心灯燃是希望不灭，浩气永存。纪云禾，我就在你体内，封印了，你也得下去陪我，你舍得下鲛人吗？云禾，心灯连接天地之火来灭魔，你又要牺牲自己吗？顺德，他祸心不死，魔气不灭，世间难宁。你也不希望魔物再肆虐世间，对不对？那我陪你一起。长夜，等我跳入岩浆之时，顺德定会想办法逃脱。届时我需要有人在外面感应鲛族权杖之力，封印火山，阻断他的去路，也要防止地火再次爆发。那个人，只能是你。你让我亲手封印了你，我知道这很为难，可是谁让我最相信的人就是你呢？你最喜欢自由，不能被关在这种不见天日的地方，我替你去。我以前只想着自由，那是因为我觉得这世间所有事情都与我无关。可是我遇见你，北渊，以及种种所见，我发现它并不是无关，而是息息相关。长夜，这就是我的选择。你放心，心灯有灵，它会护我，我不会有事。等到魔气消失的那一日，我就会找到回来的方法。这次我们不再有隐瞒，未来不管遇见什么，我们都一起面对，好不好？好，那我需要一个保证。如果你不是你，我不是我。嘿，多想多想。嘿，你要。
去哪儿，人痴心人抬头望，留不住的光亮黑随他流浪。带着他，你就会记得我永远都是你的大尾巴鱼。我会等着你回来，无论千年万年，鲛人都是一生一世一双人。我答应你，无论何时何地，用何种方式，我都会找到回来的路，因为我的归宿就在你的身边。这一次不要因为我在被困在北院了，你要多出去走走，去下海八荒看一看，有什么好吃的好玩的，你替我去探探路，带我回来，我们就一起前往，好吗？程烨，你说我们的故事像不像一个浪漫的童话？童话里万物有灵，如梦如幻，却触手可及。但愿这所有美好如海边清风，吹散阴霾，长伴世界。对了，你的鱼尾还好吗？依然如你初见那般，只不过你还没有看到。以前我一直觉得奇怪，你为何会有如此纯真的心情，直到我看见这片大海，方知一切都渺小如斯。所谓坎坷，不过是一朵浪花，一片涟漪而已，何足挂齿。海阔天空，比翼并肩。云禾，这一次我们再也不要分开了。长夜，既然你的鱼尾回来了，不如我们就来试试谁游得快吧。